的日本政府今天早上举行了新冠肺炎对策专家会议，敲定对东京、大阪、兵库、京都四个都府县发布紧急事态宣言的方针，这将是日本第三度对主要城市宣布进入紧急状态。因为日本将在五月初进入黄金周的连假，因此专家会议上预定紧急事态时间将从25号到5月11号。而日本首相菅义伟将在傍晚的对策本部会议之后，晚间举行记者会来正式对外发布。日本现在认为大阪、兵库、京都几乎都已经达到了第四等级的疫情，而且超过80%是变异病毒。而且东京新增确诊人数也持续在增加当中，加上如果五月开始变成以变异病毒为主的话，疫情可能会急速扩大。另外，在防止蔓延等重点措施对象上面，除了宫城、冲绳新增爱媛县，时间也都延长到了5月11号为止。现在日本希望透过短期可是高强度的措施，可以抑制疫情的蔓延，而且他们现在的把握时间点就是黄金周的假期，希望透过这次的机会，强力请求民众比照去年春天 stay home， 不要外出。进入紧急状态的话，餐饮这些业者营业时间将会缩短到晚间8点，而且百货还有电影院这些大型营业场所呢，也可能会被要求暂停营业。另外，电车将减少车班，末班车也会提前发车。配合这个连假的关系，通勤上班人潮渴望会减少70%。现在日本甲组职业足球联以及日本职棒都会配合紧急状态，将暂停开放球迷入场观赛。而其实让日本非常紧张的是印度双突变变种病毒株，说是传入日本已经有5例了。而双突变变种病毒株呢，起源地就是在印度。几乎现在在印度是每天以惊人的速度在传播。22号新增的315000例确诊病例，已经创下了全球国家里头单日确诊数字的新高，同时还有2104名患者死亡。印度首都新德里19号开始实施封城，现在大陆驻印度大使馆通知了。从今天开始暂时关闭领事服务接待厅，而且现在印度人口超过10亿，可是到4月下旬却只有接种大约1.3亿剂的疫苗，远远不够形成群体免疫的要求。虽然从3月下旬开始印度就暂停疫苗出口，可是到4月中旬呢，印度有一些地方的疫苗短缺情况是几百家接种中心关闭了，可是有的疫苗存量却只够打1-2天，因此现在社群媒体上到处都是求助的声浪，在接受治疗前就死去的例子也是时有所闻，甚至有民众抱怨自己和妻子双双感染新冠之后，拨打政府新冠热线电话至少50通。都没有任何人前来送药或者是帮忙收治他们，连妻子死亡也没有人来帮他们收尸。现在还传出部分城市的火葬场焚尸炉因为不堪重负而损毁。现在外界正针对印度双突变病毒是不是更容易传播，是不是会影响疫苗保护力来进行调查。可是由于印度人口太多了，许多地区卫生环境也不够理想，短期内疫情恐怕还是会不乐观。因此现在目前加拿大最新消息，运输部长宣布，由于来自印度以及巴基斯坦旅客的新冠肺炎确诊病例增加，将禁止来自这两个国家的商业及私人航班入境30天。而这项措施其实不用适用于在这个货运航班上面。而阿拉伯联合大公国部分呢，民航局和国家危机紧急事务管理局也宣布暂时禁止所有来自印度的国际以及入境国内转机航班，但是货运航班以及经过阿联飞往印度的班机还是照常飞行。韩联社刚刚的最新消息说，南韩军方今天早上宣布，在有84名官士兵的海军登陆舰上，一名军官他在得知自己子女就读的托儿所所有教师确诊染疫之后，他在船舰靠港的时候也接受筛检，同时验出阳性，因此呢，之后舰上全体官兵随后立刻接受全面检测，结果到刚刚上午10点钟的时候，
全舰合计有32人确诊，48人筛检为阴性，另外有4人的报告还没有出炉。现在南韩海军副参谋长也紧急召开了指挥官会议，决定在接下来的2个星期，将所有舰艇还有驻扎相关地区的部队防疫级别，统统上调到2.5级，全体舰载官兵立刻接受检疫，在确认阴性之前呢，都必须待在舰上待命。今天早上呢，美国众议院以些微的票差，再次通过让华府成为美国第51州的法案，但是这项法案呢，现在将送交参议院，再度面临共和党参议员强力反对，因为众院其实在不到一年之前就曾经以232票赞成、180票反对，通过让华府升格为州的法案，当时在参院就曾经遭到共和党人的封杀，民主党掌控的众院现在再次进行投票，在没有共和党人的支持之下，最后是以216票赞成、208票反对，再度通过这项法案。那现在华府呢是民主党的地盘，但目前共和党和民主党在参议院分别各占50个席位。如果华府升格为州的话，那有望选出2名民主党籍参议员打破平衡。但共和党参议员这次呢全数反对这项法案，尽管美国总统拜登支持，可是法案最终将在参院再次面临共和党的杯葛。现在在美国总统拜登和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昨天晚上进行全球领袖气候视讯峰会，两个人首度同框会谈，从习近平向与会各国领袖提出6个坚持以及他的发言来看，现在大家都在看似乎中美意见分歧比较大的责任承担问题上面呢，双方并没有取得共识。因为最近几年来大陆成为全球碳总排放量最大国，被美国还有一些西方国家当作是应该承担更多减排的责任。可是因为大陆坚持发达国家还有发展中国家应该要承担共同可是区别的责任，因此峰会上拜登、习近平发下豪语，表示美国将在2030年达到碳排放量减半目标，大陆则是2060年达到碳中和目标。同一天，瑞典环保少女同贝里也透过视讯参加美国众院听证会，她指责美方当权忽视气候危机，要求应该尽快终止对化石燃料的补贴，不然美国政府将会在气候灾难上面留下臭名。